大哥，用雅迪，你已经住哪里？北宁、北疆，然后河内。大哥，不好意思，我有问题，你可以帮我吗？怎么了？我有问题，你可以告诉我你的摩托车吗？你说，这不是摩托车，这是电动自行车。这是雅迪电动车，我买在越南北宁，但是这是来自中国的天津。所以这个摩托车从中国吗？没有，他们生产在越南。现在这里电动摩托车在这里要 license， 电动车不要，所以我买了一个电动车。你卖多少钱？这个1700万。为什么你有很多东西？你从北京住北疆吗？今天我来北疆的Big C 买东西。因为你是外国人，嗯但是为什么你能坐摩托车在越南？雅迪这个车只要有牌照就不用 license， 所以没有关系，警察不会拦我。它速度也很慢，很安全。用雅迪，你已经住哪里？北宁、北疆，然后河内，还有兴安这些越南的城市我都去过了。你就工作也是用雅迪吗？每一天？也是的。这个电梯好吗？这个电梯的话出来。它的电很好，但是现在它以前能走80公里，现在只能走60公里了。因为已经快1年了。I have the last question。为什么你的摩托车很脏？我没有去洗它，不用洗，很结实。好的，谢谢大哥，今天帮我给我车到你的摩托车。好，好的，我走了啊。拜拜